你好，我是高鹏，这里是8分钟区块链。今天我们继续分析市值前200的加密货币。今天呢，我们分析一个我自己也比较陌生的一个区块链项目，因为它是熊市里边诞生的一个项目。那上一波我是没有关注它的，包括熊市里边我看项目看的也比较少，所以呢，今天我们一块儿来学习一下。那么对于一个完全陌生的区块链项目，我们应该怎么样去逐渐的去了解它？本来我想推一下，把它推到后面我们再讲，但是，已经按排名已经排到它了，这个在中间其他都分析完了，前后都分析完，不分析也看着比较难受，所以我们就今天硬着头皮把它给啃下来了。好，那么在分析新项目的时候，我们一定要借助这个 AI 的工具。那么目前最强的 AI 工具，那毫无疑问就是 ChatGPT 4我们选的时候，你不要选3.5它比较笨。那当然，据我的了解，发现这个 ChatGPT 4它也变笨了，但虽然笨，但是也比我们很多人要聪明的多。所以今天我们来看一下，我在分析这个项目的时候，我都会问他什么问题。就一个新项目，我们应该怎么问？那么我第一个问题问他，请帮我分析这个区块链项目重点讲一下它是什么。因为我们找到这个项目之后，我们可以点开，知道这个项目的全名，它的全名叫 A-Star，它的代币简称叫 ASTR。所以你在分析的时候，你要打它的全名，你这样让它去分析。如果你只看那个简介的话，你看不出来。你看这个 A-Star 它是波卡上面的一个 DApp 中心，支持以太坊虚拟机，然后又支持什么这些东西什么二层网络解决方案，什么 zk-zo-up 什么这乱七八糟可能就搞不懂，对吧？所以与其这样，我们还不如直接让他去问 ChatGPT 4，看这个4他怎么去回答。好，那么现在呢，我们就把这个问题抛给 ChatGPT 4看他怎么回答的所以你看，我直接问他，我说，请帮我分析一下这个项目。他帮我分析了，他说是一个智能合约平台多链智能合约平台，它不是普通的多链，它旨在促进去中心化应用的构建和连接。那么到这儿我们都得到一些关键信息就是它首先它是一个智能合约平台，就是它是一条公链。那如果你想确认它是不是公链，你也可以继续去问他问他，你看我问的它是不是一条公链他说是的，确实，它毫无疑问它是一条公链，对吧？它既然是公链，它要解决什么问题呢？它解决的问题就是这个，它要促进 DApp， 就是所有的去中心化 DApp 的构建和连接所以我们知道它干嘛的？它第一，它应该做的有一些跨链的功能；第二就是它要解决比如 Uni 以太坊链上的 Uni 跟波卡链上的，或者跟那个币安链上的这个 Cake 之间的连接，它要做这个事情的。好了，当然它也不只说只能够解决这个Uni 跟 Cake 的问题，它能够解决所有的去中心化的项目的这个连接跟构建。所以到这儿我们就应该知道它是干嘛的了，对吧？它是一个DApp， 是一个公链。但如果你可以继续问他，你说他能不能让以太坊链上的这个 Aave， 它是一个借贷平台，对吧？借贷的去中心化的协议，能不能跟 Cake 连起来？这只是我的怀疑嘛。那么我怀疑我就去问他，你看我继续问他，你看他怎么回答的他说理论上是可以的。你看我问他，他说他是可以的，为了实现这功能而实现了一个桥梁或者是一个协议，所以我们理解的是没有问题的。就是你有什么不懂的，你都可以立马去问他。那么你看我一共问了他几个问题呢？这么多问题，就是他跟波卡是什么关系？那么我又问了他，这个项目是日本的一家公司给做的一个项目，然后我就让他去调查了一下日本的这家公司。然后当然我还可以继续再问更细的问题。你看他说这个项目跟波卡的关系是什么呢？他说他们是这个项目就是这条公链，它目标是成为波卡的一个平行链，就意味着什么呢？意味着截止到2023年的3月份，它可能还没有成为波卡的平行链，但是成为它的平行链是它的目标。那么成为了它的平行链之后有什么好处呢？这个好处可多了第一，它的安全性由波卡来给它保驾护航，就是很多小的公链它是不够安全的，你自己开发公链成本比较高。那么你用波卡平行链，第一成本低，第二又安全，对吧？另外它的互操作性又比较强另外它的架构
也搭建起来也比较简单。哎，如果你对这节话什么下个不理解的话，你可以再问他，你说用尽量通俗的语言来帮我解释上面的内容。你看他解释的非常好。所以说你可以把波卡想象成一个北京这样的大城市。那么这个项目哈叫 A Star Network， 这是这个城市里边独特的一个社区，你可以把它当成是康庄，北京延庆的康庄或者昌平某一个社区。波卡这个城市中心，它提供的安全技术服务，比如像那个警察、消防员，都可以为这个小的社区来保驾护航。所以我们发现我们在北京是比较安全的，北京一定比某一个偏远的山村去安全，因为北京的警察比较多，然后山村里边的警察相对比较少，对吧？所以这个项目相当于他把他的这个安全交给了波卡，来让波卡给他去保驾护航。然后他跟波卡的关系什么呢？就是他们的可以相互帮助和相互合作。这个项目就是这个社区可以跟北京城这个主城可以资源共享。另外，它的交通、它的安全、它的服务、它的工具都可以用波卡的这种服务。那么到这儿，我们应该理解了哈，它跟波卡是一个什么样的关系？那么 A Star 这个项目，它跟波卡就像一个有特色的社区跟大城市的关系。这个社区它有独立的自主权，那么就跟台湾不就跟那个香港或者澳门，他们有独立的司法权，他们政策跟我们不一样，但跟大陆不一样。它虽然也属于中国，但是在台湾在日本在台湾在不是日本在这个香港，在澳门交易加密货币是合法的，在内地可能就不是那么的合规，所以他们还是不一样的。就是它有自己的独立性，它虽然借用了它的安全性，但是它也是独立的一个系统。你看哈，这个项目它有哪些竞争对手？就是它是公链嘛，你看它既然是公链，像以太坊就是它的竞争对手，像币安智能链、Solana、Avalanche 卡塔尔诺就 ADA 也都是它的竞争对手。所以到这儿我们就是理解了它跟竞争对手比，它有哪些优势。那么目前这个项目它所做的事情，未来以太坊都可以做到。所以这个项目其实从长期来看，我没有看到它跟其他的公链比起来有太大的优势，而且它要解决的这个问题是有可能是个伪概念的。为什么呢？举个例子就是不同的公链之间，我们之前讲过，它就相当于两套不同的系统，相当于苹果系统跟安卓系统，还有这个微软的 Windows 系统，它是一样的。就是有一个 app， 比如说我们用的微信，用的喜马拉雅，你发现苹果的喜马拉雅跟安卓的喜马拉雅，还有这个电脑版的喜马拉雅跟 Windows 版的喜马拉雅，它们是不一样的，界面不一样，但是不影响我们使用。就是也没有必要非得把这些应用给连接在一块儿，就是微信跟支付宝也没有必要，它不同链上的不同的应用也没有必要把它联系到一块儿，因为它根本做的就不同的业务，对吧？比如说它就是一个送快递的你让它跟一个洗脚按摩的，就不太容易连到一块儿所以这个项目我个人认为它的预期是非常有限的。那现在已经是3.8亿美金的市值，那即使到牛市发力，我个人认为如果被炒到20亿美金，那就相对是被高估了，所以它牛市可能有个5倍的空间。但是我给它打分打79分，其实有人说，哎，既然你认为它是个伪概念，那为什么又给打分打这么高呢？其实加分项有这么几个，第一，它有机构投资，那其中有一个机构叫币安币安投了它，对吧？然后还有它跟很多家比较知名的项目都有合作知名的，比如像这些，当然有可能是他们写的这个毕竟它是这个项目在日本确实是比较出名的。我去它 Discord 里边，然后 Telegram 里确实有不少的日文的用户，就日本这个项目炒的比较火。就是如果你想通过这个赚钱，你就可以把日本的韭菜给割掉了，那你就表明你是爱国的那么如果你通过这个项目亏钱了，那你就把钱亏给了日本。所以你看你能不能玩过小日本那么这类项目我个人是不愿意去参与的，因为它的性价比不是那么高，它的 TVL 呢也不高TVL 就是核心的数据也不是特别高。你看到它 TVL 就是这个链上的资金量，就是链上锁仓的资金量，就说明日本人往这个链上放的钱也没那么多。在最高点的时候，在22年最高点的时候，也只有3个多亿美金，现在一路下滑，
只有这个3400万美金。不过好在一点什么呢？好在一点，它最近的 D app 哈，在从上涨的一个趋势，就是日本人在不断的往这个链上去抛钱，不断的去往这个上去付出，所以这个项目我给打分又给它加了，本来我只想打75分，当然总结了几个点嘛。第一就是它的这个熊市里边出来的，说明项目方不是愿意跑路的，不是愿意圈一波韭菜就跑的，它是有目标的。你看它熊市里边上盘就涨这么多，然后就开始跌，对吧？这样的话项目方他是不太容易割到韭菜的，所以他可能还要等一段时间才能割到。那么这个点呢，我就给他加了1分。另外就是我们说那个 TVL 嘛，TVL 它最近在上涨也给他加了1分。另外就是这个Certiky 给他打分打了挺高的，打了82分，打了一个 A 级的评分，打的也不错。另外他的合资机构、他的投资人、他的投资机构也都不错，他的生态也确实比较繁荣。我们看到他生态确实挺多的包括官网写的有这么一大堆，包括火币上投，什么九头蛇看起来还是挺多的。而且这个链上这些数据肯定是造了假的，这些 app 都实打实的有成交量，有人去交易，而且最近是有增长，所以它总体来看这个项目还是在健康在向上走的。另外就是它的 K 线来看其实也还不错K 线从底部来看，它的这个底已经确认了这个底部已经确认了，然后下一波跌破这个底也不太容易，它现在是0.7、0.6，那再跌可能也就是到这个区间吧，大概70%的空间，而且它已经发力了，这样的项目牛市破个前高还应该不难，你看破前高现在是5嘛，5现在是70.7就乘以5倍，75735就到前高这个地方，我就不认为它再有合理的估值了，就它到这个位置就是合理的估值，到牛市里边合理估值。现在如果到了20亿美金，那一定是被高估了，因为现在还没有到牛市的疯狂期，现在大多数人还在看空当然听我们节目的同学可能看空的比较少，但实际上，那么根据 OK 统计的数据来看，现在还有55%的人还在看空就是还认为还在这个市场还在一个比较悲观的情绪里边，就是他还没有从这个悲痛里边走出来，就是他还在亏钱的这个悲伤的气氛里边没有出来一部分人他亏了钱他也不敢进来了嘛。有句话叫一次被蛇咬，然后10年怕井绳，就这个意思。他亏了钱，他感觉到这个币圈就不能进了。那么当币价突破他的想象力的时候，才可能会打破他的认知，他到时候才会再进来。好，那关于这个项目只给他打了79分其实也还挺高的比很多项目都高，基本上没有问题我是高鹏，我们明天见。